大家好，我是小鬼黄鸿升。今天我看到我模仿这个人，你就知道我是来诸葛亮的这个节目，还有何一金的节目。我来干嘛？我来模仿而已吗？不是，我来打歌。我专辑要出了，第二张《Daily New》黑心商品。对不起，拍摄我的录音哦。好，对不起。帅公哦，希望大家能够支持我，还有支持何一金阿哥、朱大哥，感谢。哦，今么今日我看一个人来，这个人是啥物啊？不是啥物，是啥物人呢？看到你就知影。山不得已，他只是个开门神客。